你也喜欢吃韩国酱蟹吗？蟹黄浓郁，肉质甜嫩，酱汁咸香，让人疯狂，根本就是偷饭贼。那你知道台湾不但有类似的螃蟹料理，还是世界第一吗？过去在新竹就有用米酒腌制生螃蟹，储存起来再食用的习惯。日本时代热爱生食的日本人还为此发动特别调查，因为新竹地区的肺吸虫病症非常流行。肺吸虫在1812年被英国医生林格在台湾首度发现，它会穿过肠肌侵入肺部成虫。日本医生中川信安跟横川定深入研究发现，肺吸虫幼虫会寄生在螃蟹里，若有人吃到没熟的螃蟹，就有机会中奖，真是谢喽。